6步骤加入音效与配乐。我们可以到 Canva 中的左侧上传这边点选上传档案，将我们已经下载好的音档上传到 Canva 中。在这边呢，我上传了一个牛叫的音效和一个平静的背景音乐。那我想要将这个牛叫的音效加入了音轨中，我可以点选这个音效，它就会自动加进来旁白下方的音序栏里面。那大家可以看到说，这个音档里面呢有2声牛叫，第一声在这里，第二声在这个末尾地方。那我只想要在第1章到第2章前面这边呢有1声牛叫就好了，所以我们要剪辑这个音档。我们可以呢就是将这个音档它的左跟右滑鼠移动到这边的时候，会出现一个双箭头。我们可以呢将这个按着这个双箭头，将音档往右拖，前面这一段呢就会被删掉。同理，也是右边这边按着双箭头往左拖，后面这一段呢就会被删掉。那我们可以呢按住这个音档，移动到我们觉得合适的位置。我们来听一下效果怎么样。一头落山，我徛伫屋顶，专心看册。牛的叫声太大声了，我们可以呢点选音档，然后在上方这个喇叭的标志中调整音量，可以拖曳进行调整，或是在这边直接输入想要的音量。可以再来听听看效果如何。一头落山，我徛伫屋顶，专心看册。接下来呢，我想要在第3章跟第4章画面这个地方呢放入鸟的叫声，但我原先呢没有鸟叫声的音档，我们可以在 Canva 的素材库中找找看。将 Canva 的左侧栏这边滑到最下方，有个音讯。那我们可以在搜寻音讯这个地方呢，搜寻我们想要的声音。那 Canva 的音讯库这里呢，都是标志了这个皇冠的，表示说呢要付费版的才能够使用，免费版的 Canva 是无法使用的，所以我们需要找这种没有皇冠标志的。那我们可以呢点选左侧方的这个播放键，去预览这个音档的声音。这个是我想要的鸟叫声，我也一样点击它，它就会自动加入我们的音轨里面。与刚刚的同理，我只想要在第3跟第4章画面的时候有鸟叫声，我长按它，将它拖曳到合适的地方。但后面这个部分呢，我不想要鸟叫声，我就可以呢到右边这边长按这个双箭头，让它拖曳到合适的地方。我们一样可以来听一下它的效果。专心看册，牛煞家己走去，牛无去啊。